我家4平方厨房算是被我老公规划明白了。原本叫房实用案又小，他愣是砸了一面墙，做成了餐厨客一体，把热水器、洗碗机，就连冰箱竟然都藏起来了，简直空间利用的教科书级别。因为我是自装嘛，就比较担心尺寸弄错会达不到效果。还好选的嵌入式冰箱品牌，从定制到安装全程都有跟踪对接，小的橱柜开孔尺寸、电位预留，大的安装落地，目前终于实现了冰箱消失术。还完美的解决了传统嵌入式冰箱底部散热设计缺陷导致的散热易堵、热量堆积、容易橱柜变形的问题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别看它关后严丝合封、密不透风的，实际呢散热这块设计特别巧妙，有隔扇网专门进气，顺着走到背部的冷凝管降温，最后热量从顶部排出去，整个过程顺顺当当的散热，根本不需要担心。其实这个设计呢，在欧美都已经用了10几年了，家家户户基本都是这么装，早就经过市场的检验成熟方案了。我家呢，因为是3代同堂住，经常会采购一大堆的东西。这个容量呢，2台加起来就将近有600升，将撇薄馅儿大和我家厨房融为一体。看着满满当当的冰箱，心里空落的地方也会存满。关注我，下期解锁别的空间吧。